各位关注新西兰留学移民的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 Hannah。在中国打拼久了，想换种更有质感的生活，兼顾工作与家人。新西兰这份5年工作机会或许能圆你心愿，还能携家人开启全新生活模式。目前，厨师、汽车维修、木工3大热门职位同步开放，无需漫长等待，精准匹配职场需求。1. 可获得新西兰5年工作资格，稳定立足异国职场，职业发展更有方向。2. 配偶同步享有5年工作许可，两人并肩打拼不分离，相互陪伴更安心。18岁以下未成年孩子可免费就读新西兰公立学校，优质教育资源省心享受。3. 全程配备免费医疗保险加免费伤害保险，双重保障覆盖工作与生活，无后顾之忧。4. 每年享有4周带薪年假，忙完工作就能带家人穿梭新西兰山川湖海，打卡治愈风景，平衡工作与生活。不用在工作与生活间纠结取舍，在这里既能踏实谋生，也能和家人共享优质生活。感兴趣的话，不妨多了解，或许这就是你期待的新起点。